最近天气忽冷忽热，尤其气温骤降，会使血管收缩、血压上升，进而引发脑中风。所以民众如果出现手脚、脸部发麻、四肢无力、口齿不清等症状，有可能是脑中风的征兆，务必要赶紧就医。最近天气变化大，忽冷忽热的情况让不少人感到不适，特别是患有高血压、糖尿病还有老年人这些族群来说，因为气温骤降会使血管收缩、血压上升，诱发脑血管阻塞或破裂，进而引发脑中风。所以民众如果出现手脚、脸部发麻、四肢无力、口齿不清等症状，有可能是脑中风的征兆，务必要赶紧就医。突发性的头晕、走路不稳或者是不平衡。第二点，突发性的一半的脸部或者是单侧手脚没有力气或者是麻木的情形。再来，第三点，突发性不明原因的头痛或者是视力模糊。第四点，突发性的意识混乱，意识情形跟平常是不一样的。第五点，突发性的言语表达困难或者是理解认知障碍。为了预防脑中风，建议民众做好饮食控制，清淡少油腻，并且养成规律运动的习惯。患有慢性病的人要按时服药，并注意保暖。记者陈明、郑门奇，新店采访报道。